他居然跑了！中了游击队的诡计，我们没有想到，这么点小事都做不好，还给自己找借口，这都是因为你们太轻敌了。对不起。 可是连一个小小的记者都没有抓到，还被挟持做了人质，真是太丢我们大日本皇军的脸了！啊！什么关东三虎？ 自己没有打不赢的仗，没有完不成的任务，怎么到南方之后水土不服了？还是根本就是徒有虚名？三虎，我看是三只老鼠啊！黑龙，你什么意思？ 你，我们三虎做事敢做敢当，绝不抵赖。这次行动是我们的失误，但我保证，绝不会再有下次。 放到中尉，我知道你在游击队里有线人。这次是我们辜负了你的情报，但我保证，绝不会有下次。有什么情况，请你及时向我报告。嗨，走。 现在我们已经暴露了，必须想办法尽快把汉廷送走。柳眉，辛苦你一趟。队长，去哪儿啊？去上海，把底片给英国领事馆和报馆送去。这有点不太好办吧？你看我又不会说外国话，到时候跟他们怎么交流啊？队长，还是我亲自去吧。但是汉廷，你的身体行不行？我身体不碍事儿。 好吧，那就陆有为护送你去上海。好的。 中尉，刚才在门口发现这封信是给您的。 从水路逃跑，加强搜查。嗨，柳晨，柳晨，别生气了。 哼，这样，我先去把几件衣服简单的准备一下，要不咱们这样出去太危险了。那我去吧。柳晨。
病了，肺痨病。长官，小心传染啊！是啊。哎，行，把城门关起来！把大门关起来，快点！哎，别动，快点，跟上，快点！冲出去，好。 身上。
好了，这下什么都没有了。哼！偶尔的失误，谁都会有。重要的是懂得补救。黑木龙少佐啊，这回你该知道关东三虎不是徒有虚名了吧？我们关东三虎是没有完成不了的任务。现在。 刘汉廷已经死了，底片已经烧了。这些中国人想在国际上指控我们，哼，痴心妄想。方岛中尉，这次立了大功，多亏你准确的情报，帮了我们的大忙，我们一定会告诉大佐。 让他好好的奖励你。谢谢少佐夸奖，能够协助三位少佐，是我莫大的荣幸，也是我的分内事。嗯，现在这个刘汉廷已经被解决了，我们就可以放心回国了。我这就通知特奥克，让他们尽快被船送我们回日本。嗯。 队长这次真够幸运的，只是一点点擦伤。如果再严重一点的话，可能就伤到骨头了。我的伤没事，但是刘汉廷牺牲了。日本人可能把底片给毁了。也不要太过自责了，大家都已经尽力了。当时鬼子那么多，一跟陆大哥能冲出重围，平安回来已经是万幸了。本来不是好好的，挺顺利的，怎么会突然有鬼子呢？ 鬼子好像知道我们的行动，早就守在城门口了。怎么会呢？我们在坡屋躲着那么隐蔽，也没有出去过暴露过行踪啊，怎么会有鬼子来呢？你这么一说，还真是让人感到奇怪。行踪一次又一次的暴露，难道我们中间有内鬼？不会吧，我们就四个人，我跟队长不可能，那就只剩下陆大哥和海里清了。陆大哥是不可能的。 海里清也不会做这样的事情，那会是谁啊？好了好了，都不要瞎猜。这件事情没有查清楚之前，对谁都不要说。陆大哥从小就跟着我师公一眉大师在山上过着艰苦的生活，他为人正直，嫉恶如仇，应该不会是内奸。就是，陆大哥平时连说谎都不会。 还有，他曾经奋不顾身地去挑战吉田为越浩龙报仇，他那么的恨鬼子，肯定不会是他。嗯，我同意你说的，但是海里清也不可能啊，他虽然是用毒的人，但是他比较内敛。你想，他上次为了保护队长，眼睛都差点被日本人打瞎了。如果他是帮鬼子做事的，鬼子怎么会这么对他呀？没错，我相信海里清也不会是。那到底是谁呢？ 算了，我们还是听队长的吧。这个事情总有一天会水落石出的。嗯。你们想想，我们躲得那么隐蔽，鬼子怎么会知道我们的行踪？还有，队长出城。 鬼子怎么知道？文凤而至，还杀了刘汉廷，让队长受伤。这件事儿确实有点怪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鬼子最近变得突然神通广大，好像什么事情都知道一样？哎呀，不是鬼子神通广大，而是我们内部出了问题，肯定是有人出卖了他们。这一共是四个人。 队长肯定不是，这柳姑娘也不像。陆有为，
你别乱说谎，哥，你说不是陆有为，难道是青儿啊？哎哎，什么？你们怀疑我？要真的是我，我找你们商量干嘛呀？我有毛病啊！哎呀，事情最清楚不过了啊，不是聂队长，也不是柳禅，更不是海里青，那除了陆有为还能是谁啊？肯定是他。证据呢？ 他们是一起逃跑的，刘汉卿死了，聂队长受伤了，那这个肯定是陆有为啊！哥，正所谓知人知面不知心，谁知道他收了鬼子什么好处啊？对，他肯定是收了鬼子的好处才当汉奸的。走，找他去。走。等等，你们拿什么去找人家？又没有真凭实据，拿什么问人家？ 要拿真凭实据，难路，除非你让他再害我们一次。哎，怎么可能？哎，不管了，把他抓住，他不承认就打到他认为止。走，走，找他去。哎，走。给我抓起来！别动！来了！你们干嘛？别动！你们干嘛？哎，你让开！陆有为。 你自己做了什么事儿，你自己还不知道吗？陆有为，我告诉你，你老实交代，你为什么要当内奸？哎，什么？你们怀疑我是内奸？哼，陆有为，我问你，小鬼子怎么知道我们躲在哪儿？队长怎么又遭到了埋伏？刘汉卿死了，队长也受伤了。哎，你怎么一点事儿也没有？啊？我，韩立青，你别胡说八道。 陆大哥不是这种人。行了，你还是别管了啊！傻不愣登的懂什么呀？陆有为，你还是老老实实的自己交代清楚。我交代什么呀我？你还想赖是吧？打！你住手！住手！你们干什么？队长，这个人是内奸，有为不是，把他放开。 不能放，他真的是奸细啊！我告诉你们，我相信有为不是内奸，我也相信你们每一个人，我们都是革命同志，都是战友。记着，刀不是对着自己人的。 队长，我对天发誓，我绝对不是内奸。我知道，你可能嘴上说知道，可心里面怀疑我。我希望你能够公事公办把这事儿查清楚。我陆有为是个顶天立地的汉子，我绝不做鬼子的走狗，做出卖同伴的内奸。有为，你放心吧，我相信你，真的相信。好，那我走了。 你俩别这么看着我呀！我劝过他们，不听啊。哎，也难怪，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大家都会怀疑对方是内鬼。可这个内鬼是谁呢？我不相信是陆大哥。好了，这件事情不要再说了，我会有办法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要查清楚关东三虎的目的是什么。这两天你们下山去救刘汉庭的时候，我就想过了，关东三虎经常去樱花俱乐部。 我们可以从这方面下手。你有办法？我跟柳禅混进去。不行。可这是唯一接近他们的方法呀。香儿，这件事情太危险，我绝对不会同意的。队长。哦，你呀，先别吵了。哎，苗姑娘，你知道这樱花俱乐部是什么地方？那都是小鬼子去寻欢作乐的地方，你跟柳姑娘去不合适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 只有这样才能接近关东三虎，才能套他们的话。香儿，你会武功可以自保，但是柳禅呢？他不会武功，万一遇到危险，他怎么办？我保证，我会保护好自己跟柳禅的。你就让我们试试吧。要不这样，让苗姑娘跟柳姑娘进去。
我们在外边等着，咱们约定好一个暗号。如果万一出什么事儿，他们在里边放暗号，我们就冲进去救他们，怎么样？队长，你就别犹豫了，要接近关东三虎也只有这个方法了。底片的事情已经失手了，这次我们不能再有闪失了。 一定要答应我，万事小心。如果遇到什么情况，立刻撤退。放心吧，我会小心的。小心有什么用啊？啊，那个地方就是龙潭虎穴。我们只是去做女招待，跟日本人多那酒而已。你以为试应生就不会被他们占便宜了吗？小鬼子哪个不是色狼啊？连女鬼子都是。啊？什么意思？ 没什么，我说小鬼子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哎呀，你就放心吧，我懂得自己保护自己的，而且还有香儿和我在一起呢。好好保护自己。嗯。啊？你看看我的眼睛就知道他们有多狠了，他们什么都做得出来，你们斗不过他们呢。但是，现在除了这样，没有办法再接近关东三虎了。况且，队长也是关心香儿的嘛。 什么？嗯，队长同意了。嗯，同意了。哎呀，你就让我去嘛。嗯，好吧。既然队长都同意了，我又有什么好说的呢？只是，你们一定要小心。 就是你们两个人找我，啊，是的，老板娘。看你们这模样，还有你们这身材，还不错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我们是来应聘适应生的。啊，谁跟你们说我这儿要招适应生啊？啊，我们也只是听说的。我们俩是同村的姐妹，因为战乱，家里人都死了，我们就一直在外面颠沛流离。 我们卖过唱，还在酒楼里端过茶水，最近刚好来到康城，听说樱花俱乐部在这儿挺有名的，我们姐俩就找到这儿来了，希望老板娘您能给个机会。老板娘，你看外面兵荒马乱的，我们两个女孩子又没有地方去，你就发发善心，给口饭吃吧，工资什么的无所谓。 老板娘，我们还会说几句日语呢。嗯，こんばんは。こんにちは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。さよなら。哎呦，说的还不错嘛。你们两个，我留下了。啊？不过，我得先跟你们说清楚。这儿可不是你们从前工作的地方，我们这里呀。 只接待日本的最高军官，他们个个有钱有势，绝对不能怠慢。您放心吧，老板娘，我们懂的，我们绝对不会给你添乱，让你操心的。那是最好了。以后呢，可以不用叫我老板娘，叫我千代子就行了。根据我们这儿的要求。 我得给你们两个人起个日本名字，你叫桂子，你呢就叫花子吧。好啊，花子。行了，既然这样的话，我给你们两个人安排一下住宿的地方。
啊，不用了，千代子。啊，我们有个远方表叔就住在康城，我们住他那儿就好了。嗯，啊，是吗？那这样最好了。随便你们。那你们今天晚上就准备开工吧。至于工钱嘛，我要看你们两个人一个星期之后的表现再定。行了，去换衣服吧。 嗯，怎么样，留下了吗？没问题，今天晚上就上班了。 你们说，这队长怎么能让你们去那种地方呢？啊，那里边都是些什么人呢？禽兽不如的鬼子，还要带一个晚上，这让人多不放心呐！快走，咱们干了，咱回去吧。是啊，姐，别去了，咱们想别的办法打听消息。你们就别担心了，这么好的机会不能再错过了。你们就放心吧，肯定没事的。这怎么让人放心呢？我们所有人都知道，那小鬼子看见女人就像饿狼一样，你们要是吃亏了，怎么办？ 海里清给我的迷魂散，要是发现有什么不对，就在他们的酒水里面放一点，一喝就到。这是方大中尉给你的，他说你做的非常好。对了，游击队最近有什么新任务？啊，没什么新任务。刘汉廷死了以后，就没什么行动了。 是吗？当然，我骗你干什么？哦，对了，你回去跟方导说，以后我们还是少见面，因为现在队里已经怀疑有内奸了。你没露馅吧？哼，还没有。那好，我们最近就不要见面了。如果游击队有什么新情况，你马上来告诉我。知道了。 欢迎光临。哎，看来这里真的只有高级军官才能来。今天没有看到昆仑散户他们，不知道还会不会来，不好说，我们只能等了。哟，黑木龙少佐，您来了，一直在里边等您好久了。哦。 三只老虎真的来了，不知道他们两个在里面会不会有危险。哎呀，你别问我，我哪知道啊？嘿，一会儿啊，咱们开开心心的喝两杯，啊，咱们一醉方休。来了，怎么样？看我啊！ 酒量怎么样？罗娜，哎呀，哎呦，没事吧？谢谢啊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桂子。哟，三位贵宾来了，里边请，里边请啊。走。来来来。
衣服换进去。好。哎呀，真是你啊！我不管。哎呀，我那么久没来，你长得越来越漂亮啊！好吃吗？越来越漂亮了。喝一个啊！亲亲我。嗯。不能光我喝呀！三位少佐，别光顾着聊天，你们一起喝一杯吗？ 难道你们不能喝吗？好，来，我们喝一杯。来来来，喝一杯。大哥，来，二哥，干一杯。嗯，哎呦，哎呦，好漂亮啊！看来千杯不醉，形容的就是三位少佐呀。高兴了吧？ 之前听千代子说，关东军里的关东三虎是里边最厉害的人物，今日有机会见，真是荣幸啊！是啊，如果说出去的话，别人一定会羡慕死我们的。你说话最讨人喜欢，每句话都说得人心痒痒。我要吃了。那您就再喝一杯。啊，一杯。 对了，你们大老远从东北到康城来，是干什么呀？我们是来执行特别任务的。哎，特别任务，那一定很重要了。是什么任务啊？说出来听听嘛。哎，不说这个，我们部队是有很多秘密不能说的啊。哎呀，在这里说说又没关系，你们说对不对呀？ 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我只能告诉你们，这个任务关系到我们大日本帝国的未来。总之，是一个非常艰巨的光荣任务。关系到未来，吹牛我才不信呢。你说什么？不信。哎，好了，过几天你们就知道了啊。好吧，好吧，大好吧，好吧，不说就不说。那你们以后还会不会再来康城？再来我们樱花俱乐部啊？来，我们这两天就要去上海。以后不一定回康城了。啊，好了，我们不说这些了，喝酒。来来来，二哥，干杯！来干杯！三弟，把酒杯拿起来。喝好，干杯。 少佐，你唱的真好听，而且人又长得英俊潇洒，应该没有本事，肯定很多女孩喜欢你吧？是不是有很多女孩喜欢你啊？这个当然，不过我还没结婚呢。<笑>那你喜不喜欢我呀？当然喜欢你了。嗯，亲呀。嗯。既然你也喜欢他，那什么时候您再回东北，也把他带回去呗？我们。 不回东北，我们回日本。啊，你要回国啊？什么时候才能回来呢？舍不得。舍不得我走。快喽，应该就这几天了吧？啊，好了好了，都不要说这些了，来，我们喝酒。对，喝酒。来，老二哥，喝，我敬你们，来。打扰了各位太君。 小的是来送酒的，各位太君，请慢慢享用，我们就在外面等候你们的吩咐。有什么需要的话，只要喊一声，我们就进来。嗯，好了，你出去吧，别打扰我们。<笑>
是不是不一样？少主，请。怎么样？他们确实只是给三个老虎倒酒。不过我刚才已经暗示了他们，只要他们一喊，我们就冲进去。好，那咱们在这里等着，有什么事情也好马上冲进去。 继续来呀！来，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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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今天有点喝醉了，不行了。哎呦，木村，你今天酒量也不行啊！就是啊，也没喝多，这么快就醉了。今天有点喝的，我回去吧。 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，回去，改天再来啊！走，来，你慢点啊！来，给你，要记得想我啊！知道了，你要想着我呀，来慢走。